看你没那法子，我按着走的，我就不到我。我也写，我也想不掉啊！我吧，在家我的啊。哎呀，这么的麻就危险嘛喽！我只要你给我当我再好不好？我是错了的哈，今天我起3点的哈。我也跟你说。买它，你什么时候买它？那还有个公分。哎，不得去了离那个要换的爸爸换它。我到我妈妈。你看，你看，我长多少了？你刚200岁了，你不行，过一会儿看。